立委郭国文、区志伟、林长佐召开记者会，推荐嘉义三区立委参选人陈冠廷、台中第三选区立委参选人郑祖涵两位优秀的新人，期盼台籍关系会当由新世代政治人物继续的扩大甲深化。立委柯志伟强调，立法院未来如果有年轻世代加入，一定对台籍关系有真大的加分。陈冠廷表示，家己伫参选进程，都一直持续邀请政界、商界人物，包括大岛敦众议员、静冈铁道集团、JR 东日本集团、甲商社代表，拜访家己兵雄航太航区、考察兵雄往来、阿里山嘉义等农产品，希望开拓家己发展科技、观光、农业的新局。啊，今日真欢喜吼！来到咱台北吼，开记者会，甲咱台中吼第三选区的谢子涵委员参选人做会吼，来参加咱的记者会。其实未来吼，咱的国会议员不是干那内政尔吼，啊，佫有外交。所以讲，特别冠廷吼，过去伫日本东亚大学读册，啊，咱未来吼，嘛是爱促成台日之间的各种的交流，譬如讲农业政策、观光政策，啊，佫有吼子涵兄熟悉的吼这个创生政策，我相信对咱未来咱嘉义。在推展观光，在推展外交，都有很好的这个未来的愿景。这一次来到这个台日关系新展望的记者会呢，就是跟大家分享说，过去在日本政策研究大学人大学所做的地方创生战略研究是怎么样去来接近日本的经验，也希望说未来啊，针对各式各样不同台日遇到的社会课题，可以有更多新解方的这一些交流。针对国会外交，陈冠廷讲，日本是内阁制的国家，国会议员同时兼任政务官员，因此台湾会当透过国会议员的交流，化解中共打压无法度见到他国各界行政官员的困境。陈冠廷也希望会当甲郑祖涵组成三三连线，做伙推动台日伫地方创新经验的交流。郑祖涵曾经系选为日本政策研究大学院学人，长期研究地方创新战略、创新公募人才支援制度。七月 KPI 设定以及政策 PDCA 绩效管理制度，曾经担任民进党青年部副主任。新新闻钟乃行甲议员采访报道。失智症是一种病，毋是正常的老化，镜头毋来记忆退化，甚至会影响正常生活。譬如讲，代志虽讲虽袂记。无头神，情绪无解稳定，个性变甲较残疾，物件无去，唔知要安怎找顶顶的镜头。嘉义县失智综合照护模式，提供对体检、早期发现、专程去照护单位一连串的服务。三不五时参加社区的活动，会当预防甲减慢生活功能退化。